能多多流泪，因为我又想你了。或许是不舍，或许被你自己的我，我听着歌词用心读到歌，眼泪又流成了河。错过花开，错过叶落，错过你的回眸，我擦肩而过，一生留下。这是上下的声音，这个声音还一般，一般。不行了，回来给我一身穿衣吧。行吧，行吧。看你这个砸的，我这有两天我也能学会。哦，今天也学会了，旁边支个绳。哦，俺也叫跟俺一说。那不得请你生意啊？哎，我这上我买炸鸡，你买啤酒，买饮料。再哦，那一来不来，我还得觉得今天替你买嘞。以后没事表演就行了，给拿几瓶，还扫几瓶呗。对。哦。咱得支点桌子。哦，支点桌子，你收款，你服务嘛，你干打扫卫生。对。对呗。人家一喝啤酒不得吃点炸鸡吗？对呀、啊。对。对，校服上乘，吃炸鸡不得喝点啤酒吗？夏天了还是能干。那衣服那光买啤酒买饮料，那一个月能挣多少钱？俺一家四口啊，吃啥喝啥呀？哎呀，那到时候你看，整项目。整项目。对呀、啊，你看我这现在一个月怎么过来？这工作好多频都是上不来，一多不得不怎么上怎么拼呢？是呗。嗯。那是怎么拼衣服？怎么拼是你这个炸鸡怎么拼的？那一个啤酒也没。在楼。合伙创业，合伙创业，那不是。咱合伙创业，不是说带一我买我的，你买你的，咱一天一个月饿，这分呢？几分的衣服？你说吧，几分的？开出租一来，你家俺俩一乱，我三个人，我们家四个人。那你比俺借一轮，比俺出借一轮多一半分。对，五分成。那你不是亏了吗？不是嘞，不可以，不可以。亏了。那五分成，那。你看逛了一分，看看今天你饿啥样，对不对？现在还行哈。那不是，咱一不说要限制性了，光是夏天喝啤酒饮料，冬天冷啊冷，一直喝这啤酒饮料呀。冬天再喝白酒。是不是？冬天不得喝白酒，白酒难为。咱可以干点别的。对。嗯，咱就干夏天，是不是？冬天冷了，咱这个想想别的。他应该就是吃个炸鸡摊，就摆了。对，我一次是叫家嘉宾也跟着学，学会了，然后挨这个摆一个那，或者是去别处弄一个那。因为我见好多顾客来买东西，买的炸鸡都得排十分钟半小时的队。那有的不愿意排队，有的排半天没有了。不愿意排到我这儿排，不用排队。不是，咱应该弄一个了，咱拖车是吧？这边往这儿一走也有小时。哦，对对对对。有段时间，那个铁道工人不也往什么都越野，那往什么折腾，对。就在这儿，就是个十字路口，往这走的小声也有，往这也有。对。主要还是味儿好了，都摘了。嗯。哎呀，不是在对味儿好了，不如在那会儿都摘。你看在这多靠边儿。对。在这是最靠边儿了，多偏僻。叫咱姨夫教你，要不去叫。大力夫教你。对，你看，嗯，哪门都能行。摘呗，江斌。行。哦，摘，说了好的啊。不是我先学回来是吧？啥时候出摊咱再说。你这个，你小了，你看，俺姨夫吧，俺姨吧，俺新姨奶奶，俺在俺家里，俺能给俺洗衣叠啊，是吧？你说咱俩出摊谁洗谁叠？还得会呀。自己。
我一天就是卖多少有数。啊，你一天打算挣多少？打算就是晚上烟早上卖呗，晚上烟多少早上卖多少，卖完就卖完就回家。衣服这也是啊，晚上烟。准备外那弄多少斤那个鸡叉骨，多少斤鸡肉，多少斤那个腌鲜肉。对，你看你用二十斤的，早上卖完斤。六十斤，你攒好点，你上货啥的，你接啊，飞。啊、哦，那你都给咱一会儿小经验吧。行，嗯，这给你干去。对，是吧？放假了，没事了，回来就笑。偷学点技术。